岁末年终，为了感谢辛苦一整年的志工，石门区公所举办了志工的年终岁末检讨会，讨论一整年下来执行志工工作碰到的困难与改善的方式，并且经验交流，为志工伙伴们充充电。此外，石门区公所也特别准备了感谢状，要来颁发给志工们，谢谢志工一整年不辞辛劳的付出。很感谢我们石门区我们志工队的所有志工这一整年来对石门公所的协助。他们有很多要服务的，包括服务台啊、活动中心的值班啊、送餐啊，然后那个电话关怀啊、送物资啊，还有去家庭访视量血压等等有很多的工作。那我们很感谢他这一年来的辛劳，所以公所今天特别在年终的时候举办这个感恩的仪式，来对我们所有的志工表达感谢。这一次颁发感谢状的公所志工共有62位，其中还有志工时数超过600小时，获得市府的同职奖状与徽章表扬。在检讨会的现场，由区长代为来颁发。其中一位同职奖的得奖志工，除了自己热心助人这份精神，还感染了自己的先生，现在夫唱夫随，一起加入志工的行列。我很开心，因为做志工的话，心得就是可以跟这些伙伴呢一起参考，一起服务，还可以跟我先生两个一起送古老去关怀老人家的，他的心得他跟我讲说他的心路历程，我们觉得很开心。有心就为社区做点事情，或公所做点事情，然后为一些独老送一点关怀，这样子做得开心吗？对，开心的，就是好像志工有很多伙伴大家都很开心。这对志工夫妇，太太担任志工10年，而先生担任志工也超过8年，在助人的工作中，两人都获得满满的正能量与成就感，为此也鼓励更多的人一起加入志工的行列，自助也助人，要让社会处处有温暖。记者平涵石门采访报道。